家好，我是 Toby。 那刚才大家听过美国的资料，那今天早上受到高村长的号召，所以就来做一下台湾的资料。那在财政部有一个非常不好意思，请大家那个不要再讨论了，我们现在 present 时间，谢谢。OK， 就是反正我做的就是台湾的那个税捐的资料的分布。那在财政部某个很难找到的地方，可以在这边下载，然后它会有一个很大包的 zip 档，解开来以后会是像这样的东西，你有一大堆 table， 然后每个 table 就是列得很乱在里面，列得很乱，然后像这样的资料，所以我就想办法把它先。它成像 CSV 的格式，长得像这样。那之后可能会想办法把它放到 GitHub 上面。然后有了这样的很多 CSV 之后，我就试着画看看。那第一个秀给大家看的是这个它有一个资料是按照缴税的量的那个二十等分来看。那我们可以看到前面所以二十等分就是5%、5%、5%的人嘛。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前面20%的人其实就已经。赚了全部大概快要50%到60%的整个所得收入。那大家可以看到最后的5%的人，他其实平均只赚这个数量是1000元，只赚46000元。那但是最前面的5%的人，他其实赚了400多万。对，大家可以看到这样的很大的差距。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可以用赚100万以上，其实只占0.15%。但是他的所得却有这么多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秀给大家看，就是假如我们来按照县市来分布的话，大家可以看到所得最高的是台北、新竹，然后其他地方其实所得和这些地方都有一些差距。